西又不是，干嘛呀？死贵的，你呢多贵呀！我这地摊买几辆，嘎嘎的。说你他妈虎啊！你有那钱，你给我攒点价都不行啊？给你攒那玩意儿，老弟多多余。哎，你穿啥码，老弟？168/120呢？哎，这好像差不多，你帮哥试一下呗。哎呦我哥，嘎嘎地呀、啊，正好。要不好这玩意儿，一分钱一分货呢。这跟我那帮哥们搁一块儿，那都相当有排面了。还记录一下，想立好哥哥人设，满足你。你他妈寻啥？你做病了？过去了。太帅了！穿正好啊，媳妇儿哈。我看后面，真好看。你老哭啥呀？我不知道啊。你别哭，你听哥说，你听哥说，你要得意你就到实惠 APP 你自己买，上面款式老多了，保证还便宜。我跟你嫂子这双耐克鞋颜值高，还舒服，比其他地方省好几百呢。你看我评论区，你瞅瞅，你整几双得了啊。